飓风公司全体员工收，给您放这儿了。还有牺牲，我这个收件人也是全体员工，给您放这儿了。我的也是，备注还有封信，让当场读一下。哎，我们开会你喊什么？必须读，不读给差评。致飓风公司全体员工。 飓风公司 CEO 盛春昭盛总，为了提升大家的工作效率，以更好的状态完成加班任务，多次故意定期在桶装水里投放了一定剂量的兴奋剂，但是他一直没告诉你们，为了证明这个情况的真实性，特地购买了三种试剂，大家测一测，测一保留证据啊！不是啊，这事儿肯定不是这样。我怎么刚喝了这个？我说明上班时候可经常，一上地点睡的水平，要是这样。